下一趟又来俺们店干啥呀？发货。你要求这东西给你带来了。打印机。啊。我家这打印机真的，就奉劝大家，如果要买打印机，千万别买可以打照片的，花了巨款买的，结果没用多长时间，快报废了。你的快递。就光修就修好几回了。这我跟你说，买打印机的话啊，这牌别露出来了。不是，你根据自身情况，知道吧？我当时想的就是能打照片嘛。那你使用率不高的话，你就不要买喷墨的，它易堵，知不知道？现在就堵得嗷嗷的，又干又堵。他是咋的呢？一大早就说了，那个问你家有没有打照片那个相纸，让你帮忙打个照片。我说好像是有。完了呢，这不一问你，你说你家让坏了吗？他说的那个自己家有干这个的。你说他俩买，他不问他姐吗？这都多少年前了，上小学时候买的。完了埋怨你嘛，意思让你拿来，他给你修一修，看还能不能用。卖去吧。啊？俺家那个都可破的了，放家里面，因为孩子打资料都用。你要自己手动上纸，那都对付用的。买它干啥呀？让他给你修修，能用就对付用呗。我当时买就买高端的了，能复印，能打照片，能打印，没成想这趴窝了。你能不能给修啊？演修。修吧，这样省点钱儿。我姐现在老能在网上买水果了。不是，这个比咱们当地买便宜。然后你看那两家分不就没了。小李子也爱吃，尤其是这种芒果哈，雀青的，嘎吱嘎吱吃起来脆的那种，酸酸的。蘸辣椒面吃。对。然后这个呢，你看软了，都这样了，一会儿咱给它榨果汁儿吧，你知道？做杨枝甘露。应该是在路上摔的。给你姑娘送过去了。今天早上干了一件特别蠢的事儿。我俩以为他早晨有课呢，我直接开车给他送到那个站点了。他就进学校了，我就走了呀，这不下大雨吗？结果我刚到店里没多长时间，孩子给我弹个视频，嗷嗷的，身上浇呱呱实赖我，说的今天没有课，我一进去一个人都没有。那他自己不记得吗？他什么都没有啊，没人通知他，都通知他老爸，他爸高有。这个不愧是旺仔夫妇，教育在我们手能长大不容易。从小在幼儿园的时候，老师就说，一咱俩就忘接孩子了。但是真的，你说他告诉我的呀。还有记得最经典的，上学忘带书包的。那是我吗？有上小学，请假吗？不是，完中午给他送去的。等咱们到学校，还一下车发现书包没拿，又回家取的。咱老房子嘛，又爬7楼给他取的。旺仔夫妇。80后也不容易，脑子不好使。相纸拿了。让10后气的。我说你相纸拿了吗？不知道啊，小李子他装的就这些东西，反正在家翻出来的东西就都拿来了。人家主要就要你家那相纸。我告诉他了呀，我让他都拿，他说他都拿了这些东西。这玩意真鸡肋。就直接打资料就行，打照片对你来说没用。孩子现在打资料用的太多了。就是过来人给大家的一个忠告，如果你们家有孩子，以后需要一些资料啥的，就买能打印就行了，就最基础的款，可别要这么好的。真的，我家这个墨就是买了老多了，然后呢，用没用上几回，不是干了就是坏了，不就是卡了。嘴太没用了。还有赠送的，对，完了还赠送一个那个什么塑封机啥的，全找不着了，在家都不知道撇哪儿去。可能俺家前段时间不装修吗？乱七八糟的。相纸这可能还没找着，我这样没要相纸。姐夫不行就卖2手，你给我换一个便宜都收了就行了，别修了，闹还用呢你呀？我跟你说，要是说你就省钱省到正地方呢，为啥让我小妹拿相纸啊？俏俏他们需要2寸的蓝底照片，我自己在家给她做好了。完了，我寻思直接拿相纸打印，不去上那个照相馆就照了，人家花30多，我这几块钱解决了，这瞅这样够呛了。问问他，给他改个联动。我告诉他拿相纸，他是你没拎个袋进来吗？我来的时候这个就在这桌上呢，啥也没有。整孩子吗？我姐夫说我是盲流子。你这才听到安心的。那不小孩吗？哎呀，你这色情我只能接受蜡笔小新。不是整拼豆啊，你就是只要一个人物的，你就全拼他，好看啊，好看。你说那顶那么杂？我想拼灌篮高手，但是我找不到只有这2个，所以我就放弃了。这是谁知道吗？
樱木花道和流川枫啊。哎，小时候都看过。批那个一休哥呢？没有，就你想着整的没有呢，还得蜡笔小新这样子。山里。少儿不宜啊，这个平台能不能不过审呢？刚才问了一下小李子，东西在他车上呢。我们俩早晨取货去了，我取一大堆锅，然后他带着这个打印机了，东西也放在后座上了。但是我下车时候我只顾着拎我的锅的呀，他让我拎那个我也没听见，他还寻思我拿了。你们两口子不沟通，真的。不是不沟通，我拎那一大堆锅呢，那他看不见吗？等待你的好消息啊，好好修。这个修好了，你不经常用还得换。那你就给我换一个那个啥的。卖它吧。对，我就寻思卖它换一个便宜的。行，好嘞，拜拜。拜拜。修不上赔一下钱啊，别修坏了。他都走了，你才说有啥用？回家我告诉他。